是食天地，我是食天鱼。欢迎收看修正的迄一天，耶！啊！今仔日倒来到我的故乡台南，找一个自我细汉看我看到大汉的哥哥。即马已经真罕得有机会甲时间倒来找伊啊！啊，毋过最近哦，因满头才由我咧收啊，伊招我倒来甲斗3工，顺便甲伊的囡仔做伙去园仔体验看卖。无，咱即马赶紧去找伊，行。咱即马要甲篮子上车。哈，遮济啊！今仔即区拢爱满了啊。你今日即区全部拢爱翻了？对，咱今仔一区拢全部都满落了啊。因为正常人咧满的时阵，因会经大细粒啊，油啊较无共，油啊就是拢共一工全部拢满落了。啊，阮即几个人一2、3、4工有法度啊，甲遮拢满。有啊，等下，佫有足侪朋友、好朋友会来斗3工。哦，安尼，等下就麻烦因做伙斗3工啊。看我迄边去，你甲杀过。等下弟弟互你驶，互你驶啊，爸爸伫后壁放拿。啊，你平常时拢安尼斗3工，你拢负责驶车是？不是，毋是，你嘛是。平常时拢在耍，平常时拢咧耍。平常时拢在玩油啊。耍啦，无咧玩油啊。你毋是拢在耍？来，准备去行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这张爱无？哎，这张爱。这张爱。啊，咱较行，咱放伫2张的中。哎，安尼搁较头前一寡。好来停。停。到来啦。这，哎呦妈，斗3工，这就当了呢。这我囡仔人无法度啊。好来，搁出发。我讲恁平常时间会斗3工放人啊？袂，就是你会甲斗搬起来车啊，遮尔。啊，毋过迄足重的呢，我拄仔搬，感觉足重的，你敢会感觉足重？袂，好，我看咱今日吼，即区全部满了，敢袂感觉足忝？哎呀，咱等下加油！过来，过来。你讲安怎用？打安尼。哦，哇！安尼，等下安尼，安尼敢会使？就是安尼，手换一个脚，一个手放伫遮，嗨，啊，这支甲伊搭落去，哦，落来，对，对，这粒，是啊。你讲一手换一个骹，一手安尼，安尼，对，安尼对。但是你爱安尼，你是爱安尼较好用。哦，好。安尼就落，安尼就。安尼有。安尼就。哎，好啊，赞哦，安尼我学会晓啊。我可以面顶。安尼敢会搬落来？袂啊，我拢有爬过。嘿。哇，这安尼敢对？对。对。耶。啊，等哦。啊，我这粒树啊较无好办。要紧，安尼等出来。来，安尼，我要。耶，无接到。无接到安那24青蛙跳。哈，爱发了，20下。我想要去帮伊用伤管。安尼咱先家己脚踭会慢慢的。哦，这大粒无？好，大粒的啊。哟，来。哦，足有劲的。安尼我嘛要等候爸爸。嘿，嘿，哎，搁一粒。哦，你要摕互我。
爸爸技术就好诶。爸爸，爸爸，哦，你到20下。爸爸你剩2届机会哦，这里哦。今麦才无好这边。弟弟，你看啊，遐是毋是有一个鸟兽？啊，真的呢？哎，真的嘞！我要看。啊，你我嘛要去哩，等下我会卡掉诶。我要去，我有人我要甲伊摕落来。袂使啦，迄互迄个放假家己补啊。各位，你目睭无好。哇哦，康，啥物拢无，啊一堆树枝尔。啊，你这个爬树啊是谁甲你教？是你家己爬啊？是家己爬啊？家己爬，啊你爬的时阵，啊妹妹咧，你敢有教妹妹啊？哥哥背，但是伊拢带头做怪。伊拢带头做怪啊好，你爬树是为着要挽油啊，敢是？挽油啊，还有耍。挽油啊，还有耍，所以。撒回啦，等你老着去就死去啊！哈哈哈，这爱救我好啊！耶！好，安尼咱先落来。爬这树啊，我感觉嘛足忝的呢，因为你爱经这个地图棒呢？因为你爱经伫咧遐，较袂落落来。哎，爸爸，啊你因安尼爬，你敢会烦恼还是跋倒还是安那？袂啦，啊我会甲因教讲要安怎爬啊。袂甲动哦。袂啊。是安那？好耍啊，细汉家己细汉嘛是会爬啊。所以你细汉嘛是安尼假笑，安尼爬目的，你看的。爸爸咧，无去啊吗？哎，爸爸咧？爸爸伫咧你后壁。啊，你安尼爬树啊，你会惊无？袂啊，袂，为虾米？足悬的。嗨。袂。袂。啊，你感觉好耍无？哎呦！阿仔我，你这降落失败哦。那卡丁面对我的心在身躯，往面对啊个啊手拢起来。安尼咱准备要去咱隔壁迄站啊。好啦。好，行。完美降落咧！哦，劈腿！哦，这我无法度呢，你看我敢安尼啊？好啊，咱行，这小板行。行哦。阮妹妹，伊是食天意，你该做啥？大声甲你拍。啊，你介意的人是啥？你该做啥物代志？拍。大家拢甲我拍。你是啥物？你叫啥物名？我叫子平，祖平啊。伊问讲祖平阿姨挽油啊好耍无？喝剩就喝剩，就落皮油啊芳就芳。哦，啊，毋过日头足美呢。有树影会当照。照别人，照别人。你问你叫啥物名？你叫啥物名？哎，必须叫伊名。豆。土豆啊？土豆啊。你感觉挽油啊好耍吗？好耍啊。在家里来斗3工。袂。你无感觉？你想啊吧？你看哥哥规身躯拢是屎。我哪是？你哪是？我以为你个人看。刚才休假。你阿妹妹要跳？那我直接跳到你身上。来啊！还要一次。哎，咱身高这垃圾敢会使呢？爸爸无要载阮登去啊？来啊，换车。我大概来
在遮耍的时阵，阮爸爸讲你若耍到安尼大小就会搞我载的。飞转去啊！安尼我先倒一个时啊。是毋是喷射背包？喷射背包，你遐敢有？有啊，有，安尼你会当会叫啊？放屁，哎！放屁啊！我的屁无遐厉害呢。这是我的幼儿园黑白照，8月开始到礼拜拢会直接耍到公暝啊。这是我兼我妹妹耍土的所在，我拢会耍到衫拢垃圾。我通常这阵是我上家白树啊。这是咱啉茶的所在，阮休困的时阵拢会去遐啉茶。我带大家去看四脚。哎呀，终于扛内底啊！冰车，爸爸，你伫倒？带我去洗洗咧。要转哦。喂，正手柄。哎，小朋友，等下要我做手哦。过头啊！所以你拢会带因安尼出来徛看看的安尼。对啊，带因出来捌一寡农作物啊，你看是番麦啊、芦笋啊、红菜头啊，是迄个西瓜啊。真正会带因去溪埔看西瓜，算讲互因家己去知影讲这物件是啥安尼。对因来讲嘛是一个合适的机会啦，因为都市囡仔较少会看到这寡农作物啦，系啊。来，停，小朋友停来，爸爸甲恁考试。这这是啥？土甲。土甲。土甲。要哪算？我嘛袂。哦。嘿，所以叫土甲。所以叫土甲。会扑一声叫做土甲。嘿。敢是安尼？内底有2粒籽。2粒白白籽，有无？扑一声，所以阮拢讲叫扑甲。3粒啦，啥物2粒？哦，真正是爱伫咧遮找有花，我伫咧都市拢无看过。都市无啊，伊这花有人咧饲芳，饲芳专门咧用即个花咧甲做蜜饲蜜。恰查某的。恰查某的蜜，嘿啊。敢是烧啊？那是烧。会疼啦。会疼。就疼啦，真诶就疼啦。敢有？我要甲你插。为什么你要我插？无啊。我嘛袂捌。行，安尼好啊吼。爸爸，我开一个喷屎啊！是哦，迄毋是屎。我头看到100粒的安尼。正说，会疼咧，会疼咧。我叫姐姐公鸡。我问你。姐姐，不要，我嘛用一大堆哦。迄是无花果。一粒的，天地大的。哦。你敢知影细下大的甲中的是安怎分？你讲看觅。大个是偌重？这是中的，12是细，中的是12甲16。你哪知影是偌济？是毋是？就遮，剩的拢是大的。哪会遮厉害？你拢知影这大的。他都给我听到。你哪会知影是哦，你有听到？迄种安怎摆？就是安尼，一直安尼。嘿。安尼，相反。哦，就是爱安尼细伫个旁安尼，为什么要安尼摆？节省中间。节省空间。安尼讲是。若第二摆咧？第2摆哦。嘿啊，安尼。第3粒。过来，相反。相反的，好。
哎，用不了，这大的，是哪遮紧就了，大个，咱昨收的遮全部拢爱甲运好了。咱油啊拌下来，就爱有下大时间，互伊小可水分小可消失，伊的鸡衫会较软。啊，烧水了，迄只伊的甜度就会出来。哎，我发现吼，咱哪做哪讲哪讲就会足紧的。讲一遍就要做到暗时。袂啦，袂暗时啊，分加班钱互你，好无？好无？加班钱打补，好无？打补，起码拢一直咧打补，妈妈去你啦。好啦，妈妈吼感受我啊，小你，我敢用啊。你讲我啊，你会晓哦？这是大咱蟹，今仔要甲直接开你要换啊？因为呢，伊1公斤呢，啊，袂超过1公斤啊，伊1公斤啊。啊，无超过1公斤啊。我发现因啊有一个足厉害的所在，就是因咧做工课足认真的呢。来执行者做了才会使算，中间。不管因遮认真，伊即摆去做做的，等下会使算。哎，爱搁分薪水互因的。恁的薪水拢囥去倒啊？去要我边啊？要去日本省的钱啊，你要去日本省，爱欠偌济8万， ？8万，安尼你即摆欠偌济啊？要1万啊。哦，啊你咧？中间捡起来啦。欠起来？我出去去找，我现在呢，中间。这物件是我要出钱。你要出钱？你要家己出钱哦。食物件你要请阮食无？遮好哦，安尼我敢有，我敢会使去。毋免伊就较豪爽，较爽势。而且吼，爸爸讲哦，我拢甲讲，爸爸无钱，爸爸我等下撒偌济钱互你哦。遮好哦。妹妹拢较会迄个，啊哥哥吼，哥哥当时就讲爸爸无钱，啊伊个趁着有啊。爸爸七个礼拜有我会听啊，袂好乖。哎，还袂做了的呢。爸爸工课做啊袂了的，啊我油我嘛还袂卖出去，我要哪有钱通互你？头家你爱先分薪水啊，无阮这无要甲你斗做。那先分薪水啊。不然你较要我斗做的。是哦。哇，恭喜你摕一张无啊！较早讲我惊大了，我头才大了条。哦，甜吧？出钱。生的。你看我有厉害无？我捡一个啊！那你跟一个你捡好无？好不？我甲你教。你要食看卖会使哦。无你了，无你了教着。哇，妈妈带个啊。哎妈，你。我入金好不好？一起讲的大机课。哎，我拄仔有捡着一粒，这哪会乌去啊？迄客机，客机，啥物是客机？伊遮有一支，啊伊由我生理遮，啊风吹伊就会一直咳，啊伊的皮肤就会受伤。安尼咱搁做伙讲一解。客机，哎，妹妹，你讲拄仔这挽油啊，这动作叫做啥物？打，安那叫做打？你用一解互我看。哦，就是安尼手安尼甲扛落去。哦，原来这叫做打，安尼咱搁做伙讲一解哦。打。哎，这粒哪会遮特别啊？哪会安尼一条一条？迄是蓝暗，类小片三角，用了喙甲油包，啊伊就好咧流落去啊，伊头甲伊拍，伊就有一条乌乌的。安尼咱搁做伙讲一解哦。蓝暗，安尼大家学会晓啊呗。哇，好棒哦！这边啊，好打好，对。妈妈没用。你家里3根豆呢？水呢？安怎你安尼拆开，飞落去，哦，安尼就好啊。哇！来啊，来整。来啊，今日换你啊。等下你也要放油，油呀，这一大堆啊，毋免放。这一大堆啊，平安尼敢会慢命咧。卡顶。卡顶爱放油啊。等下。毋是啊，我是甲伊用较过去的。啊，你毋免甲用较贵啦，安尼伊就豆豆捡来啊。食看卖，伊足厉害哦，伊安尼增加呢，内底有流心的是吧？
好食哦。哦，我问讲，迄啥教的？伊讲，迄免教，我有看落。哦，你遮厉害哦，我唔知影。好食啊，好食。好食，因为蛋白是优先的，啊，这算几分呢？ 100分的。几万。对啊，你们叫10000分呢？好食。足着数叫做10000分呢，我会刷钱哦。我会刷会使食完的呗。会。会哦，你过去煎哦。好。哦，哦，你的嘛真好啊！煎好啊。才放出来去讲好食吧，来。好食吧？好食。甲讲去看卖啊。哦，真啊，到伫咧迄放内底就好食的。赞。啊，你感觉你会几分1000分。 ？1000分？哥哥拄啊10000分啊！安尼你会几分？10000分，伊会敢有10000分？安尼你算厉害，安尼算10000分。哦，一来工就再能增加呢？哇！来哦，来哦，来啊！肠啊，要来。我妈妈煮的牛仔面最好食哦，食看卖啊。感谢大家无闲吼，辛苦。做辛苦的。丰收的日子。吃青草，吃牛肉面，是安那？今仔较辛苦啊，大家辛苦啊。辛苦食牛肉面补一下。哦，原来是安尼，所以大概就是挽油啊了，恁拢会食牛肉面安尼。系啊，感谢大家来斗相共，友情赞助。我唔知个体力咱慢，无体力慢嘛，搁有体力通去食的。有有，价钱应该有啦。啊，搁继续来补充。是讲我嘛感觉足特别的，就是其实即摆足侪囡仔拢补习啊啥的，是安那你会想讲，就是要放假的时阵要带因转来食。其实我较早细汉的时阵，算阮爸因我放暑假的时阵，拢会载我转来食。因为我时阵我交阮阿公阿妈因咧伫遮做事嘛，啊我就是会交阮阿公坐牛车去园仔佚佗。啊，所以就讲啊，互囡仔，因为即个拄好有转来遮做，啊，互伊囡仔有一个足特别的细汉时阵的记忆。你敢介意转来食，还是你较介意伫咧高雄？转来食，为啥？要头才送。高雄看的时阵就无。看电视就无聊。啊阿伯，啊敢会感觉哦，足热的，足忝的安尼。是讲70、80岁啊。抑搁足勇的。哎，来今日来遮嘛是，互我想到讲啊，较早细汉的时阵，我嘛是像因安尼，人讲啊，斗做啥物，我嘛是哪算哪做安尼。真感谢过去有甲恁做伙安尼做伙耍，啊，即马搁陪因安尼耍，是真正是一个袂放袂记的一个记忆安尼，对啊。问即两个啊，恁感觉今日我甲恁做伙耍安尼好爽？好爽。万呢，明年敢会当过来？会啊。会使，敢是？上啊是爱办。爱办嘛是爱办啊！哎，这有教好，有办代志哦。哦，办了他算好，我知。嘛是共款有算。嘛是共款爱算就对啊。就是即届倒来甲台南麻豆遮，算是我第一届漫游啊，我感觉是真特别的经验。尤其是看到弟弟妹妹咧耍的时阵，就亲像我细汉的时阵，就是啊，只人一个遐创一下，规身躯耍甲乌嘛嘛，嘛是感觉足欢喜。就是不管我今日就是要耍，所以其实看到因两个，就亲像看到我细汉的时阵，就想着，互我想着过去迄种感觉。所以我希望讲，刷落来会当有时间有机会，继续搁倒来遮，甲遮个弟弟妹妹斗阵。甲这个幸福，搁继续藏伫咧心内，甲延续落去。你我相拄伫咧迄一天，修成的迄一天。安尼咱搁做伙讲一届哦。下基，啊，你拢无讲话哦。无头，卡左卡。面顶伤重。搁一个，为什么你会当遐悬？搁一个，我看。你讲拿对里来石头？我要这边石头，这边是卡头。麻豆。啊，麻豆的英语，所以一粒要送我。